教育关有山也有海，为了要提升国小学生对学习本土语言的兴趣，一寡学校就开始结合在地一寡特色课程，要让母语会当激发在生活当中。我们以前周族有一个神话传说，就是原住民的学生囡仔配合学校在地课程的规划来了解生态环境，这当中嘛结合着原住民的母语学习。家己关举办本土语言的成果发表，学校甲学生拢展现因对本土语言的想法甲创意。曼族语名是杜妞仔，俗名是流氓和花曼。学校除了准备会当体验的语言教材，囡仔嘛配合母语来做各种成果的分享。家己关教育处表示，鼓励学校按照学生意愿来开本土语言的课程，嘛透过比赛的方式鼓励参与的学生。透过我们年度的这个成果发表，不只是动态或者是静态的，让我们知道说，其实我们有非常丰富的语言跟文化。我会介意算布袋戏，是因为会当体会古早飞来飞去的布袋戏，真趣味。有学校表示，即马本土语言的学习甲过去的方法已经无同，需要增加生活化的学习内容，和学习产生意义甲价值，才会当增加学生的使用甲沟通的能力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